这两个网呢，一个是防晒网，一个是防鸟防虫网。然后这颗防晒网呢，因为头几天种菜很重要，到了80度以上呢，放个防晒网呢的菜呢，种得非常好。3天前我种了，主要头一个星期小苗活过来的话呢，防晒网就可以拿掉了。夏天防晒网对种菜来讲非常重要，因为我这边的阳光太猛了，如果不放防晒网，菜会变黄，而且呢会晒死。这个网是防鸟的，鸟老是来吃种子，所以套上它，飞虫鸟都没有过来了。今天已经第4天了，看一下，很明显这菜苗已经长好了，今天可以把防晒网垂掉了，这也可以松上。这个很好用，之前这里是种莴笋的，那莴笋呢一颗颗疤还没吃完，但是有一些空地呢，我直接把小寨苗就种进来了，这样子一点都不浪费这些空地了。防晒网已经垂掉了一个星期了，小苗明显一天比一天长大一点点。